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福相救人，我是小郑。那家里养护开花植物的朋友肯定都知道这个磷酸二氢钾。那养的开花植物，它如果开不了花，可以给点它能起到促花的效果。那盆栽的果树想要提高结果率，也可以给点这种磷酸二氢钾，能让果实呢生长得更好。其实磷酸二氢钾不仅能促使开花植物开花，果树多结果，还有其他的用处啊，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？这个磷酸二氢钾除了促花促果，还有呢壮根壮苗的作用，因为它含有丰富的钾元素。家里的植株长得比较细弱，或者是枝干细弱、徒长的情况呢，可以给上2到3次这个磷酸二氢钾。间隔呢一周左右啊，给它给上一次，这样呢是有利于植株的恢复的。磷酸二氢钾除了促花促果、壮根壮苗这两点之外，还有一个作用就是增强植株的抵抗力啊。进入冬季呢，植株的抗寒能力下降了，那秋末入冬之前给上2到3次磷酸二氢钾，可以提高这个植株的抵抗力，能减少呢植株被冻死的概率。但是啊，使用磷酸二氢钾呢也是有讲究的，磷酸二氢钾的浓度比例不建议太高，一般呢使用比例在1000倍液左右。还有就是这个磷酸二氢钾不建议给它单独使用，需要搭配其他的肥料一起使用，这样子呢效果啊会更好。今天关于磷酸